俄罗斯向乌克兰发起军事入侵，数以百万计的乌克兰国民因此逃离家园。加拿大作为拥有全球第三大乌克兰人口的国家，本国多处都有举行声援乌克兰的集会。究竟在入侵发生之后，乌克兰境内发生什么改变？而身在本地的乌克兰人正在经历怎样的心情呢？星期五晚九点五十分，新时代电视一台26分钟见证实录会同大家一起去了解。